我嘱咐他，我看见他有新的工作啊，还有就是他满足他自己的工作，我觉得就是非常好了。也祝福，一定会祝福他了，因为他现在不是我的另外一半，但是他都是我两个儿子的妈妈，还是所有人都说，就是虽然不是在一起，但是永远都是家人嘛。